大家好，我是花长，今天破了一些竹片过来，然后把它鸡舍下面一层铺好，走吧。再见我的爱 I wanna say goodbye， 再见我的过去 I wanna new life， 再见我的眼泪得到的失败，再见那个年少轻狂的时代，再见我的烦恼不再孤单，再见我的懦弱不再哭喊。 I wanna say， 这个鸡舍下面有一颗这个震荡石，我要把它挖走做到旁边去。这个方面全部用竹编铺，要是鸡的话踩在上面不会掉下去，还有留了这个空隙，那个鸡粪可以落下去，也不会夹到脚。早上拿过来的那个竹片少了，我们那天十三的砍的竹子可以破开可以用。这个手都扎出血了，里面这个指甲盖肯定会有污血到手上。搭了一上午了，现在是下午两点了，终于把这个下面一层搭好了，明天就可以把鸡拿过来养的。这里还是蛮结实的，看它踩的差一点就断了，它因为它太胖了。不拿你胖。嗯，有一点比我还胖。然后喜欢我的视频请关注胖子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准备去吃饭了，走喽。想看更多精彩视频请关注微信公众号欢子 TV。